前世闺蜜每天在我耳边说校霸的各种不好，以至于在校霸追我时，我都对他避如蛇蝎。后来校霸对我表白，我直接被吓出了眼泪。而那之后，校霸也表示再也不会出现在我面前，直到我加班猝死，我才知道我的好闺蜜早就发了疯的追在校霸身后。重生后，我想如果这一世我和沈彻在一起，我的好闺蜜会怎么想？正想着，教室门口突然传来一阵嘈杂声，我下意识抬头，目光便被那道挺拔的身影吸引。只见她如同众星捧月般走向我，松垮的校服下五官犹如精雕细琢，一张薄唇微抿，似笑非笑。那一刻，沈彻的名字在我脑海中浮现，他是同城中学的传奇，高三才转来，短短1个月变成了全校的焦点。传闻他家世显赫，是京市的豪门，甚至有一天校长带着一大群领导在校门口迎接他。而也有传言说他在京市惹了些麻烦，被家里流放到同城这个小城市来避风头。具体犯了什么事没有人清楚，八卦版本层出不穷，但有一个共识，不管发生了什么，作为沈家的唯一继承人，沈彻终究会回去接手一切。可就是这样一个站在顶端的少年，却偏偏对我一个普通到几乎不起眼的女孩动了心。我清楚地知道，我们来自不同的世界，永远不该有交集。面对他的示好，我一次次后退，直到将他彻底推开。高考后，沈彻回到了京市，而我却只能留在同城，继续过着平凡的三流大学生活。此后，我们几乎再无交集。毕业后，我进入了一家金融公司，日复一日的社畜生活压得我喘不过气。偶尔从同学口中或是新闻中，我会听到沈彻的名字。那时的他已经站到了常人难以企及的高度。在我出神的片刻，沈彻和他的一帮朋友已经走了过来。擦肩而过的瞬间，我似乎感觉到一束目光落在了我身上，带着淡淡的打量。很快，随着后排桌椅的动静，有人落座了，几人围在沈彻身边，开始谈笑风生。沈哥，这次你可不对，逃课都不叫上我们，还拿不拿我们当兄弟了？对呀，沈哥，你上节课到底去哪儿了？搞得这么神秘，不会是去约会昨天那个学妹了吧？沈彻拖长了音，声音没有丝毫温度。约会去了。我的心猛地一跳，握住笔的手不自觉地紧了紧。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沈彻这话似乎是在说给我听。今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努力想回想，但时间已经久远，真的是想不起来。吱吱，突然一个身影跑到我身边，重重拍了拍我的肩膀。我愣了一下，抬头看到来人的脸时，眼神不自觉地凝了凝。黛西和我冷艳的外貌不同，黛西有一张偏圆的娃娃脸。从初一到高三，我们一直是同班同学，但高考结束后，我被迫留在同城读三流大学，而她却考到了京市。从那以后，我们渐渐疏远，距离是一个方面，但更重要的是，我们都开始有意地避开彼此。吱吱，走，陪我去上厕所吧。她笑得灿烂如花，我压下心里的异样，点头答应。好，中学时候，女生们似乎都喜欢成群结队去厕所，要是一个人倒显得有些奇怪。吱吱最好啦。黛西亲昵地挽住我的胳膊，拉着我一起往外走。突然，她凑近我一些，压低声音说：“吱吱，我今天听到一个大八卦，你想听吗？”她一脸神秘，我不禁被勾起了些许好奇。什么？我听说沈彻之所以会来我们这，是因为他在京市杀了人。我愣了一下，不动声色地看了他一眼。是吗？你别不信，好多人都这么说的。不然你想，沈家那么有背景，沈彻犯了什么大事才会被流放到我们这儿？我似懂非懂地点点头。说话间，我们已经站在了厕所门口。我淡淡地点了点头，你去吧，我在门口等你。好，我很快地看着他的背影，我嘴角不自觉地动了动，浮现出一丝自嘲的笑容。前世的我胆小自卑，不善与人交际，唯一关系好的人就是黛西，所以对于学校和班上几乎所有的八卦，我都是从他那里听来的。前世的我很信任黛西，他说的每一句话，我基本都会信以为真，其中就包括很多关于沈彻的传闻，比如他杀过人，他和学校很多女生都有过暧昧，还有说他在京市有未婚妻，对我不过是玩玩而已。听多了，我也就信了，渐渐地开始对沈彻保持距离，直到多年后参加同学聚会时，我才从当年与沈彻交好的几个男生口中听到真相。沈彻来同城并非因为犯事，而是沈家内部出现了斗争，父母为了保护他，把他送到同城避风头。那些关于他和女生交往的传闻，大部分都是虚构的，毕竟喜欢沈彻的女生太多，几乎没一个不传的。我记得同学聚会结束后，沈彻的好朋友周世坤在酒店门口拦住了我，带着一种复杂又不屑的目光上下打量了我一遍，轻轻摇头。沈哥当时真心喜欢你的，你要是跟了他，现在又怎会？话未说完，却充满了遗憾与可惜，甚至带着一丝微妙的奚落。临走时，他忽然回过头，看着我神色复杂。对了，你和黛西还有联系吗？我不知道他为何突然提起黛西，但还是老实的摇了摇头。没，那时黛西已经毕业，留在京市工作，我们之间的联系越来越少。也是，周世坤笑了笑，他在京市忙着追沈哥，想必没空和你联系。那一瞬间，我像是被雷击中，愣在了原地。黛西在追沈彻，他不是说不喜欢沈彻吗？他不是说沈彻杀过人，私生活很乱吗？我一时间有些迷惑，不知道该相信谁。回到家后，我鬼使神差地登录了许久没用的微博，去黛西的微博里找线索。也许女人天生就对这种事有种侦探直觉，我在她的一条点赞微博下找到了一个疑似她的小号账号。我点开那个主页，一条条的浏览过去，仿佛进入了一个陌生的世界。1000多条微博记录了她对沈彻的那些心思。最早的微博可以追溯到高三刚开学，沈彻转学到同城的那天，黛西对他一见钟情。从那时起，她便一直默默关注他。后来她发现沈彻喜欢上了我，虽然伤心，但依然深爱他。毕业后，她填报了京市的大学，心里依旧希望能与他有所发展。看完这些微博，我关掉手机，独自坐在餐桌前发了很久的呆。我竟然一直没有发现黛西竟然喜欢沈彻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她总是在我面前说沈彻不好的话？尽管不想承认，我心里已经有了答案。或许黛西是怕我也喜欢上沈彻吧，或许是碍于面子，或许是时过境迁，甚至
这或许是我一直懦弱不敢质问他。从那以后，我便有意疏远了黛西，除非他主动发消息给我，我不再理会他。黛西从厕所出来后，我们一同回了教室，距离上课还有不到3分钟。我以为他会回到自己的位置，没想到他却跟着我停在了我的座位旁。前世的黛西也是这样，总喜欢找机会靠近我。那时的我以为我们关系好，直到现在才明白，他只是醉翁之意不在酒罢了。快上课了，不回你的位置吗？我看了他一眼，似笑非笑地问。不知为何，面对黛西的行为，我并不觉得讨厌，只觉得有点好笑。大概是那个自认为将心思藏得很好的人，其实早已被别人看透了。不是还有一会儿吗？黛西撒娇道。对了，芝芝，把你数学卷子给我看看。我学习。我从课桌里拿出试卷递给他，他毫不掩饰地赞叹。芝芝，你真厉害，这么难的试卷都能考满分，估计这次你又是年级第一。我笑了笑，没有接话。终于等到上课铃响，黛西才不舍得回了自己的座位。原本围在沈彻身边的几个男生也散开了。这节课是语文课，我从课桌里拿出语文书准备上课。语文老师一开口便开始检查上节课布置的背诵任务，方式也很特别，学生之间互相抽查背诵。由于座位是单数排，我便被安排为单数排的学生。短暂的沉默后，我抱着语文书转身看向后排，那时沈彻正半撑着脑袋，若有所思地看着前方。见我转过身，他微微挑了下眉，四目相对，我竟然不争气地咽了口水。不得不说，沈彻真的是长得太好看了，即使近距离看依然没有任何瑕疵。而且他才18岁，穿着简单的校服，浑身上下散发着青春阳光的气息，完全没有我后来在新闻上看到的那副西装革履、面无表情的冷峻模样。周围同学已经开始背诵了，而我和沈彻却都没有动。我忍不住开口，你先还是我先？我没背，你背吧。沈彻淡淡地说，完全不在意。这下轮到我沉默了，不是我不想背，而是我根本记不住该背什么。我都毕业这么久了，怎么可能记得这些？见我没开口，沈彻挑了挑眉，笑道，不会吧，大学霸也没背。大学霸3个字满是调侃，我的脸不禁有些臊得慌。曾经我可是学校有名的好学生，被老师当作模范学生。我点了点头，下意识地把耳边的碎发撩到耳后，这是我紧张或尴尬时的一个小动作。没想到沈彻的视线微微加深，突然他轻笑道，要不你说点好听的，我帮你演示过去。好听的？如果是以前的我，听到这种话肯定会立马脸红，恶狠狠地瞪他一眼，然后1个星期都不理他。可是现在我已经不再是以前那个女孩了，是吗？我愣了一下，嘴角扬起一丝笑容。你想听什么好听的？沈彻同学。这下沈彻愣住了，这还是我第一次这么叫他吧？他怎么觉得今天的我有些不一样？以前每次和他说话，我总像一只受到惊吓的小鹿，眼神躲闪，好像遇到洪水猛兽。可今天我不仅看着他眼睛说话，甚至还对他笑了。没错，就是笑了。他笑起来真的很撩人。沈彻的眼神渐渐加深，定定地盯着我，仿佛在试图发现什么端倪。我也没有回避，毫不避讳地迎上他的目光。空气中突然弥漫着一种微妙的氛围。在那一刻，我的脑海里忽然冒出了一个念头，如果这一世我选择和沈彻在一起，会怎样呢？至少不会比上辈子更糟吧。短短的几秒钟，我的脑海里闪过了无数画面。前世的我从未为自己活过一天，也没享受过那种被人偏爱的感觉。我的一生都在努力讨好那些我以为重要的人，却始终没有得到我渴望的爱。或许我早该放弃了，明明我值得更好的。许芝芝，你……沈彻见我半天没说话，只是复杂地看着他，终于忍不住开口。还没等他说完，语文老师的声音突然插了进来，大家应该都差不多背完了吧？前面的同学可以转回去了。我收回了目光，默默转身，什么都没说。背不到的同学自觉站起来，不要弄虚作假，我会随机点几个同学检查。语文老师的声音落地后，顿时传来一阵低低的哀嚎。我犹豫了一下，咬了咬牙，准备站起来。然而正当我准备起身时，一只大手突然按住了我的肩膀，将我轻轻压回了座位。我僵住了，不知道该如何反应。不过那只手很快收回了。沈彻自顾自站了起来，抱歉李老师，我也没背。沈彻的声音带着笑意传来，周围的同学纷纷朝我们这边看过来。语文老师有些不悦地道，没背你还笑什么笑？语文老师摇了摇头，原本打算结束此事，却不经意间瞥见了坐得端正的我，忍不住又多说了一句，你一天没事可以多向许芝芝同学学习一下，看看人家的学习态度，什么叫比你优秀的人还努力。我心里一紧，忍不住捋了捋耳边的碎发。要是李老师知道我也没背诵，并且没有站起来，不知道会怎样看我吧。而且沈彻这么骄傲的人，听到老师这么说，心里应该不太爽吧。然而下一秒，沈彻的声音又在头顶响起，调侃道，好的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我有些愣住，不知道该怎么回应。语文老师有些无奈地看了他一眼，拿起教材开始讲课。夜晚10点半，随着悠长的管弦乐回荡在校园里，寝室的高1、高2学生开始了休息时间，而高3的学子也陆陆续续下了晚自习。高中最后1年的辛苦早已成为常态，早起晚睡的生活让所有人都感到无比疲惫。熬过这1年就能解放了，这句话几乎成了高3学子的口头禅。然而所谓的解放也只是相对的。教室里，我收拾好东西准备回寝室时，黛西突然蹦了出来，芝芝，我肚子有点饿，陪我去小卖部买点吃的吧。我看了她一眼，手里抱着书有些迟疑。见我没反应，黛西拉着我的胳膊撒娇道，走嘛走嘛，我今天晚饭都没吃饱，垫点肚子晚上睡不着。我最终还是应了，我也想看看自己的饭卡余额，结果发现只有不到200块钱了，而现在才刚到月中，也就是说我要靠着这200块钱度过接下来的半个月，真是可怜。我忍不住轻轻叹了口气，眼里满是复杂的情绪。以前的我只想着学习，不论多苦多累都从不抱怨，可如今的我回头看，才发现自己比记忆中还要可怜。我忍不住瞥了一眼黛西手里的薯片，那一包零食可能就是我1顿的饭钱，甚至是2顿。似乎察觉到我的目光，黛西把薯片袋递到了我面前，真的不来点吗？我愣了下，随即笑了笑，摇了摇头，不，我不饿。黛西见我这样，也没再坚持。很快，两人走到了男生宿舍旁边，再往前走几十米就是女生宿舍了。就在这时，黛西忽然停下了脚步，用胳膊肘撞了撞我，示意我看前面。我顺着她的目光看过去，只见不远处大树下站着一男一女，
男生身姿挺拔，双手插在校服口袋里，俊脸被树影遮住，显得有些不耐。而他对面的女生穿着校服，眼里带着泪水，像是刚刚哭过。芝芝，快看，竟然是沈彻啊！黛西的声音里多了几分兴奋。他旁边那个好像是隔壁文科班的班花陈周月吧？我看了2眼便收回了目光，不清楚。我们走另外一边回去吧，从另外一边绕过男生宿舍，也是可以回女生宿舍的，这样就能避免撞到那2个人了。为什么呀？我们就直接从他们旁边走过去，装作什么都没看到，顺便再听听他们在说什么。你看怎么样？黛西一脸八卦道。要走你走吧，我可不走。对于别人的八卦，我并没有太大的兴趣。见我做事要走，黛西急了，一把拉住我，便往前面拽。黛西，我有些动怒了，声音不由得高了起来。这一声不大不小的声音正好引起了前面2人的注意，瞬时2双眼睛齐刷刷的朝这边看了过来。我下意识的朝他们看了过去，对上沈彻那双略微惊讶的眼眸，我也下意识的朝他们望去，正好对上沈彻略带惊讶的眼神。我心中一慌，连忙拉起黛西的手，快速往前走去。路过他们时，我无意中听到几句对话飘进耳中。你真的要跟我分手吗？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紧接着，男生冷淡而无情的声音传来：分手？我们有在一起过吗？沈彻，你到底喜欢什么样的女生？我改还不行吗？女生的声音猛地拔高，满是绝望和卑微的祈求。至于吗？我忍不住在心里吐槽了一句。谁知下一秒却被人从背后叫住了我。许芝芝！我猛地停下脚步，转身时身体有些僵硬。沈彻看着我，嘴角勾起一抹淡淡的笑容。那一瞬间，我脑海里闪过一些前世的片段。深夜，男生宿舍，沈彻、陈周月。我忽然明白了，今天晚上会发生什么。意识到这一点，我第一时间想要逃走，可惜已经来不及了。我喜欢他那样的。沈彻轻轻点了点我走过的方向，笑容中带着几分玩味。瞬间，几双眼睛齐刷刷地落在了我身上。黛西一脸难以置信地看着我。芝芝，行，我明白了。带上。陈周月目光复杂地看了一眼我，转身头也不回地跑了。沈彻几步走上前，目光落在黛西身上。黛西同学是吧？我想和许芝芝单独聊几句话，你可以先回去了吗？黛西愣了一下，随后点了点头。好。说完，她主动松开了我的手，转身时脸上多了几分激动与兴奋。天啊，沈彻竟然知道他的名字，他是不是早就注意到他了？毕竟他常常去找我，不知为何，他又有些不放心地回头看了一眼。幽静的小道上，沈彻和我并排走着，我看着沈彻，心里情绪复杂。显然今晚发生的一切很快就会在学校里传开，所有人都会知道沈彻喜欢的人是我。前世，正因为沈彻这句几乎玩笑的话，我彻底成了学校女生的公敌，处境愈发艰难。那些女生开始明里暗里地对我发难，甚至影响了我的学习成绩。见我半天没开口，沈彻的神色忽然有些不自在。许芝芝，我的声音冷淡。沈彻微微一愣，竟然有些不知道如何开口。你不是有话想跟我说吗？怎么不说了？沈彻沉默片刻，声音低沉了些。说真的，要不要考虑当我女朋友？我冷笑一声。沈彻尴尬地抓了抓头发。我认真的，没开玩笑。所以呢，我就该答应吗？我直视他的眼睛，晶莹的眸子在月光下闪亮，却带着刺骨的冰冷。我知道，虽然我并未完全排斥和沈彻在一起，但风险太大了。前世我虽然没去到理想的大学，但还是顺利通过了高考，成绩也不错。这一世如果选择和沈彻在一起，我还不知道会有什么样的变故。没有任何人能影响我的高考，沈彻也不例外。短暂的沉默后，沈彻收回目光，恢复了之前冷漠的表情。道歉，是我唐突了。他转身，似乎准备离开。我忽然开口，沈彻，你有考虑过你今天的这句话会给我带来多大的影响吗？沈彻停下脚步，疑惑地看向我。我摊开手，有些真诚地解释道，今天我已经被几个喜欢你的女生警告了，让我离你远点。这还只是因为你主动跟我说过几句话。你有想过，一旦你今晚说的这些话传出去，我会面临什么样的处境吗？沈彻的眼神一闪，随后变得深沉，好像在思考什么。半晌，他终于开口，放心，我会处理好的，不会让这事传出去。来不及了，我低声说。此时，女生宿舍里的陈周月已经开始向她的室友讲述今晚发生的事情，而黛西的寝室里也许已经在描述今晚的情形。道歉。沈彻低下头，语气变得更加真挚，我会处理好的，不会让他们打扰你。我的眼神不自觉地微动。沈彻果然不愧是沈家教出来的孩子，表面上张扬桀骜，但骨子里却有着极高的教养和分寸感。今晚他已经第2次向我道歉了，即便心里在生气，怒火也在瞬间消了大半。倒也不用。我沉默片刻，冷静地开口，我自己能处理大部分情况，毕竟我也是一个活了20几年的成年人，眼前这些还不成年的女生实在不至于让我束手无策，只不过可能会有一些棘手的例外，如果真有应付不了的，我自然会找你，毕竟这是你惹的祸，你觉得呢？沈彻眼中闪过一丝错愕，随即低声笑了笑，没问题。还有你刚才的提议。我略微停顿，思考片刻，又继续说道，对我来说，现在最重要的是高考，其他的都是次要的。说完，我匆匆低下头，准备转身离开。沈彻皱了皱眉，似乎在琢磨我的话，突然像是意识到了什么，赶紧追了上来。如果我没理解错的话，你刚刚的意思是，高考结束后，你就会答应做我女朋友了？不是，我头也不回的回答。然而耳垂却在夜色下微微发烫。他倒也不笨，那你是什么意思？沈彻依旧不死心，追问道。我没有回答他，只是默默加快了脚步。沈彻终于忍不住，一把抓住我的手腕，将我按在了旁边的墙壁上。许芝芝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撩了我就想跑。他的气息突然靠近，滚烫而灼热，几乎让我无法呼吸。我瞪大了眼睛，心跳骤然加速。眼前的沈彻像是化作了迷雾中的一团火焰。我挣扎了一下，想要抽出自己的手，却又被他牢牢按住。说不说？沈彻低头，语气开始带了几分威胁。再不说，我就真的让你说不出话。在这暧昧的氛围中，我怎么会听不出他话里的深意？心里忍不住
骂了句流氓，刚才还觉得他有礼貌有分寸呢。沈彻的脸离我越来越近，我心跳得快的几乎快跳出胸腔，情急之下我低下头，声音闷闷的，就是你想的那个意思。他挑了挑眉，眼中闪过一丝兴奋，似乎在期待我再多说些什么。但我突然不知道从哪里来的力气，一下子将他推开，头也不回地跑进了女生宿舍。看着我落荒而逃的背影，沈彻没有追上来，而是停在原地若有所思，嘴角渐渐浮现出一抹笑意。许芝芝，我记住了。我倚靠在楼梯间的墙壁上，右手紧按着胸口，感受着心脏剧烈跳动的每一刻。我的心跳如雷，几乎要从胸腔里跳出来。我也不清楚自己在紧张什么，毕竟沈彻不过是一个18岁的少年罢了，我不应该这样紧张的。或许是因为我贪心了，既想要高考的成功，也想要沈彻的关注。如果非得在这两者之间选一个，那肯定是高考更重要。但如果沈彻在这期间变心，喜欢上了别的女生，那我也只能心甘情愿的接受。毕竟两人之间的差距摆在那里，我从来都不觉得自己有那么大的魅力能够让他死心塌地。我不过是在打赌自己能同时拥有这两者。既然命运给了我一次重启的机会，为什么不好好珍惜呢？这一次我一定要活得不一样，活得彻底不同于前世。稳定好情绪后，我慢慢向楼上走去。我的寝室在最顶楼的5楼，除了我和黛西，还有4个女生，她们都来自同一个班级。刚走到门口，我便听见屋内传来一阵压抑着兴奋的讨论声。真的假的？黛西，沈彻真这么说？当然是真的。你们应该没看到当时陈周月的脸有多黑，我早就觉得沈彻对她有意思了。上次他值日擦黑板的时候，最上面那块擦不到，沈彻路过二话不说就帮他擦了。你们知道吧？沈彻可是沈家大少爷，自己值日的时候都是人帮他做的，怎么会动手擦板擦？对呀，上次跑操的时候，我站在门口听了好一会儿，觉得时间差不多了，便轻轻敲了2下门，然后推开了门。屋里原本聚在一起聊得津津有味的几个女生，瞬间像受惊的小鸟一样四散而开，脸上勉强挤出一丝笑容。芝芝回来了啊！我淡淡的嗯了一声，把带回来的东西放到床上后，便径直走向阳台去洗漱。正洗着，耳边突然传来黛西复杂的声音：芝芝。我睁开眼，淡淡扫了她一眼，怎么了？黛西低着头，似乎有些挣扎。你和沈彻刚刚说什么了呀？我没回答她，静静地看着她的眼睛。黛西的外表看似冷静，但从她微微紧攥的衣角，我能感受到她内心的不安。怎么了？她低声问。没什么。我笑了笑，摇了摇头，又补充道：他想让我当他女朋友啊！黛西震惊地说不出话来，愣了好半天。有必要这么惊讶吗？我无奈失笑。过了一会儿，黛西似乎终于消化了这一消息，小心翼翼地问：那你怎么说的？我肯定拒绝了。我毫不犹豫地回答：学校禁止早恋，再说万一影响到学习怎么办？而且你不是说沈彻这人不太行吗？这倒也是。我看着黛西放松的表情，嘴角勾起一丝笑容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要去洗澡了，你早点上床睡觉。好。黛西连忙答应，神情松了口气。很快，我拿着换洗的衣服进了洗手间。洗完澡出来时，寝室的其他5个女生都已经躺在床上，但都还没有睡。她们的床上各有一张小桌子和一盏台灯，大家都在挑灯夜读。眼看高考在即，寝室里的氛围变得愈发紧张，似乎不学习到深夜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准备高考的。我整理好自己的东西，走到床边，打开台灯开始复习。虽然前世我的成绩一向很好，但这么多年过去，很多知识已经忘得差不多了。如果不在这几个月内抓紧复习，我很难再取得和前世一样的好成绩。不过毕竟基础在那，渐渐的我开始记起了很多知识点，心里也有了些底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我要做的就是巩固基础，再进行题海战术。我相信自己，毕竟我从小到大聪明得出了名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快到12点时，我关掉了台灯，收起书本，准备睡觉。此时寝室里的其他人还没有休息的意思，听到我这边的动静，他们忍不住多看了我几眼，显然是在奇怪我怎么这么早就睡了。前世的我高3时肯定会学到深夜才睡觉，但这一世的我深知熬夜和睡眠不足的危害，决定早点休息。我不想再一次猝死在学业的压力下，更何况早睡早起，白天才有充沛的精力学习。然而我还是低估了自己，躺在床上，我翻来覆去，直到其他人都陆续入睡，我也始终无法入眠。每当我闭上眼睛，脑海里便会不由自主地浮现出前世的种种。我害怕一旦入睡，醒来之后会再次回到前世那个出租屋，过着每一天的加班与无尽的生活压力。那时的我已经没有什么可以依靠的东西，所有的血液几乎都被家人吸走得一干二净。那种被困住的感觉，那种孤独与无助，深深刺痛了我。我不该这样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眼泪悄然从眼角滑落，浸湿了枕头。终于，我迷迷糊糊地睡着了，但睡得并不安稳。梦中，我再次看见了那些家人，他们一个个像吸血鬼般围绕着我，将我逼入绝境。许芝芝，我是你妈，我养了你20几年，你难道不该报答我吗？京市，你还想去京市？也不看看你自己什么身份，配吗？这辈子你就留在同城，赚钱养我和你爸，还有你弟弟和你妹妹。姐，我没钱了，你能给我转点钱吗？芝芝，你弟弟想买房，差20万，你帮忙。那种窒息的感觉再次涌上心头。就在此时，突然一束光照进了我的世界，我猛然睁开眼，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逆光而来，他伸手将我拉入怀中，低头轻轻亲吻我的额头。许芝芝，有我在。那一刻，我感觉自己像是找到了温暖的避风港。我努力睁开眼睛，想要看清那人的面容。终于，我成功了，是沈彻。